回去我操！我这种。湖南卫视歌手官方新鲜出炉第三期竞演歌单，延续第二期的玩法，三小时内投票最多的可以重新调整出场顺序。那英到时见，原唱尤长靖。继上场选择崔迪的挣脱，再次选择新生代歌手的歌曲。道时健收录在尤长靖2020年发行的专辑《我是尤长靖》。道时健是一首慢歌抒情的，在歌手舞台上并不怎么占据优势。那英选这首歌还是挺让人意外的。此歌在网易音乐收获10万以上的评论。单单为你浪漫心动说，你说道时健，我便一直期待重逢的那天。你吃椰浆饭吗？说每次分别时最令人期待的都是下次见面，当我每次踏上旅途为你翻山越岭，也无心在意沿途风景，阳光跟随着我，思念在催促着我，直到温柔月光洒满夜空，直到我们都默契地说出那句道时见，我们一定会再见的，不管多久多远，我都一定会认出你，奔向你，拥抱你。 Fozia Desert Rose 原唱 Sting。Fozia选歌，原唱是 Sting 收录在1999年发行的 Brand New Day 专辑中。Fozia 曾在2020年翻唱过发行单曲，有兴趣的可以去听一下。Fozia 唱的这个版本颇具个人特色，很值得一听。这首歌的长音特别多，尾音也比较难处理，这首歌极其考验演唱者的肺活量，难度也是特别大。这首歌是一首竞技性比较强的歌，特别适合歌手2024舞台，个人预测大概率进前三。 Saving All My Love For You 原唱惠特尼·休斯顿。莫选曲，原唱是著名女歌手惠特尼·休斯顿，歌曲发行于1985年，收录于其首张同名专辑《惠特尼·休斯顿》中。1985年，该曲夺得英美两国单曲排行榜冠军。惠特尼·休斯顿更凭借此曲获得格莱美奖最佳流行女歌手奖。这首歌是一首 Soul 和 R&B 的歌曲，陈立默最擅长唱的歌种，他们天生自带 Soul 和 R&B， 会在这首歌发挥的淋漓尽致，也是本期歌手2024第一的热门首选。一楼黄轩思念，原唱蔡健雅。越飞越高，直到看不见，像电影里的我剪断了线，不再对你。一楼黄轩选曲，选这首歌也让我感到意外，原唱是大家比较熟悉的蔡健雅。思念发行于2008年，收录在专辑 MySpace。 专辑 MySpace 同时收录热门歌曲达尔文空白格，歌曲是一首典型的蔡健雅式的情歌，歌曲节奏缓慢，歌词写得特别好，让风筝自由干脆剪断了线，让它往蓝天空随风而飞，越飞越高，直到看不见，像电影里的画面这样，也许能让我好过一些，把你当作风筝随风而飞，我剪断了线，不再对你怀念。这首歌原曲有点不太适合歌手2024竞技性这么强的舞台，我觉得一楼黄轩会大幅度改编。王苏泷蚂蚁筑起高塔，原唱田冰冰。
张苏荣选曲是一首冷门但比较好听的歌曲，节奏感特别强，相信只要听过的都会很喜欢。这是一首很适合歌手2024舞台的一首歌，相信汪苏泷会在这期中有好的表现。网易云是这样评论这首歌，突然间的感悟般的理解，说蚂蚁在筑起高塔，渺小的正在塑造崇高，飞鹰会坠落山崖，过去的权威跌落神坛，山脉比原子微秒，庞然大物显得黯然失色，尘埃比星球庞大，微小的个体却光芒万丈。涵盖乐队《九歌》，原唱蒙古族民歌。涵盖乐队选曲依然是蒙语歌曲，收录在涵盖乐队2007年第一张发行的专辑《涵盖》。这些歌曲往往给听不懂歌词的我们貌似更好听，这首歌一听节奏感特别强，整首歌基本上都呈现出满满的草原气息。海拉阿木流浪兄弟原唱陈星。海拉阿木选曲，这选曲太特别，很难想象 Chandy Moore、亚当、佛子亚在场下听这首歌的画面。这歌真的太有意思，初听会给你的感觉是有点土，像是上一辈人流行的歌曲。海拉阿木走到这期已经算不错，好好享受歌手这舞台吧。